早安，我们今天要去爬七星山。你们笑，耳鼻水都要流出来了。还好吗？好啊。爬山真的不知道讲什么，我们一路上都沉默。我们是要爬到东峰还是主峰？你都到东峰了，不去主峰吗？才差300公尺，你是希望我回答东峰就好了。我妈先走到东峰，才会走到主峰。她刚刚问我说，我们要去东峰还是主峰？她应该希望我回答东峰就好，只去东峰，不去主峰。东峰而已，他就去爬吗？主播，我很敬佩热爱爬山的 YouTuber， 我沿着上子的传奇。主播还有300公尺，加油！第二块了，我摇了。我们到了七星山的主峰了，周年庆，天气不好的周年庆。我刚刚爬到一半就说，我不爬玉山了。哦，我有点不要放屁了。我哪有放屁？好臭哦！加油，看到了。边的是热的，不错。还慢慢温转。加好加好。嗯，蛮温暖的。耶，我们结束了。我们爬了多久啊？3个小时。啊，3个小时。就是我说很准，来回3小时。耶！